家伙，这应该是一只最快乐的二狗子了吧？画面中，这只猎狗在水池子里自娱自乐，玩得不亦乐乎。自从这只猎狗被送进了动物园，每天吃香的喝辣的，从此过上了神仙般的小日子。每天填饱了肚子，就在水池里泡澡打滚。猎狗二哥简直太潇洒了，等小编还完了房贷，一定去找二哥一起在水池里打滚。由于二哥长时间待在动物园里，接触不到其他动物，导致猎狗二哥没办法使用他的掏肛绝技。但是猎狗毕竟是肛肠科出身的，满脑子都是掏肛扯淡那一套，无奈现在只能对自己的肛门下手了。猎狗在水池里翻过来调过去，想要给自己检查一下肛门，但是二哥折腾了半天也是没能够到自己的屁股，空有一身掏肛本领没地方用，给猎狗急的在那不停转圈圈。看到这里，小编感觉还是把二哥放归非洲大草原吧，照这么下去，搞不好能把猎狗给憋疯了。这里刚说完，这家伙竟然又跑到两脚兽那里去要吃的去了。看来这货也不傻呀，猎狗也知道在动物园里比在非洲要舒服多了。